个勇字，我来了！给我十八般武艺，样样精通。不不不！小桂子，我们一起玩游戏呀！来来来，亲一个。阿珂姑娘，这是我特意给你买的桂花莲子糖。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他想强奸我，快把他杀了！世子，世子下拜身卑。不不不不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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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公主，太后有请。你生活作风不佳，我根本分不清你哪句话是真，哪句话是假。微臣替皇上打下大清江山，靠的不是书本。刚才你的一番话，朕听不懂你是什么意思。鳌拜，你好大胆子，你是不是想要谋反呢？他能给你什么？我可以给你荣华富贵。小鬼子，你知道太后的目的，太后一定会杀了你。我警告你，别逼我出干招吧。双儿只求能够每天开开心心地跟在你身边，其他别无所求。你，小桂子能有今天，也是托了众位兄弟的福。我们一起尽心尽力地为皇上办事。皇上办事。江湖险恶，人心难测，但若不能善用人才，又怎能完成我们反清复明的大业？那么小玄子您慢使，那是我小桂子的福气。这件事非同小可，万一失手，我俩性命不保。原来你要取我的性命，要死一起死吧！不杀鳌拜，誓不罢手。休想！就是因为你不去练了天地会，才会造成今天的后果。就算我们两个交情再深，朕也不能再留你。下辈子，你还得做我老婆。